该产品于2013年研制成功，经多家门业生产试用，符合门扇成型后整体专印。二，设备功率24千瓦，真空度0.18兆帕，每3分钟转印一面，6分钟转印一个门扇。三，该设备双工位连续生产，节能，不涂胶，不喷光油，可达到门扇表面要求。三，该设备双工位连续生产，节能，不涂胶，不喷光油，可达到门扇表面要求，可解除反复浸炉烘烤过程，使钢制门转印专业设备。